Hello， 我是大海，很高兴和大家见面了。最近这类把真人变成机器人的特效视频呢，非常的火啊，很多人为此得到了很高的播放量。那么今天呢，大海就给大家带来3款免费好用的 AI 工具，能够帮助我们快速的完成这一类的视频。好，话不多说，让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首先第一个应用呢是来自于咱们手机上的 APP， 对吧？咱们可以在这个手机的应用市场里头啊，自带的这个里头，然后我们去搜索这个通义啊，然后搜索到通义之后，第一个打开去安装就可以了。我这里已经安装好了。咱们点击进入通义 APP， 它这个呢是可以通过我们的淘宝啊、支付宝这个账户登录的，因为是阿里去开发的嘛。登录了之后呢，我们想要使用我们的这个功能，我们直接点击我们上面的频道啊，在频道里头呢，我们去找到我们的这个角色扮演。角色扮演这里，然后我们去点击热度啊，就是这个全部意思就是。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开始创作，我们去上传一个视频啊，这里它提示我们上传视频，对吧？我们上传视频，视频这里呢，我们找到自己本地的一个视频，我这里专门下载了一个人跳舞的视频来给咱们做演示啊。这个视频呢不能太大啊，太大的话它就上传不上去了。要求是呢，这个视频的大小不能超过这个100兆，对吧？你可以看到这个上传好了之后，它会自动的识别这里头的人物啊。你可以看到我这个视频里头有3个这个外国小姐姐在跳舞。那我们给第一个小姐姐，我们给她换成一个机器人，对吧？她换成一个机器人。然后第2个小姐姐呢，我们给她换成一个这个卡通人物啊，或者换成一个孙悟空啊，离谱一点。然后第3个人物呢，我们不换，然后我们这里点击立即生成。由于我这里是换了2个人物，所以它要等待29分钟，对吧？如果你只换1个人物，它是等待15分钟就可以得到这个替换的视频。等一会儿我们来看这个替换的视频怎么样。好，现在这个视频已经生成好了，我们来打开看一下啊。你可以看到它这个画面还是非常的没问题，对吧？替换的也很流畅，简直就区分不出来原视频和现视频的区别啊！我可以把这2个视频给大家放到一起比较的来观看。简直是一模一样。然后我们来看第2个工具。第2个工具其实它和刚才那个通义 APP 呢，它是来自于同一个模型啊，都是阿里去开发的，只不过一个是网页端，一个是这个手机端。那么网页端呢，它是在阿里的摩达社区啊，点击链接就可以直接去访问，然后我们就可以进入这个项目，对吧？它这里去登录也可以通过咱们的这个淘宝呀等一系列的账户，当然你也可以注册一个账户，阿里的账户。这时候如果你在网页端要使用呢，建议大家用这个 Chrome 浏览器啊，或者这个火狐，或者咱们的微软的 Edge 浏览器啊，不要用咱们老一点的浏览器，它其实没有相应的这个效果。那么它的应用方法呢，和咱们刚才的那个通义 APP 其实差不多啊。我们首先要上传一段视频啊，只支持30秒的视频，超长会自动截断，所以我们要上传短一点的视频啊。这里我就去上传咱们刚才同样的这个视频。这个我们去打开，然后上传了之后呢，它同样是会检测，对吧？这里也是检测到了3个人物，然后我们给第一个也是啊放一个这个机器人，然后咱们给第2个呢，咱们给它换一个这样的一个机器人啊，第3个我们给它换成一个同样的，咱们给它换成一个小姐姐，对吧？咱们给它换一个卡通人物，咱们比如说换成这个啊，然后我们点击生成视频就可以了。好，这个咱们等待的时间稍微长了一点，而且网页版的处理速度可能那个排队的人会更多一些。我们来看一下最后的效果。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效果就很不错，但是这个可能是我这个操作的有点失误，对吧？我们只替换了这个动画角色，那个中间的人物没替换成功，但是没关系啊，瑕不掩瑜，依旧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整体替换效果是很不错的。第3个这个工具呢，它是来自于咱们国外的一个模型啊，这个模型就有点厉害了。因为它不仅是能够把这个视频中的人物替换成我们想要的人物，而且它这个人物不是系统内置的，就是你上传一张图片，你想把它替换成什么人物就替换成什么人物，这个我觉得就非常厉害。同时呢，它还能实现抠图。然后我们来详细给大家展示一下它这个功能啊。首先我们要登录它的这个网址，咱们在这里呢可以下载它的 APP， 然后也可以直接在网页端来体验。这个地方我尝试用咱们的 QQ 邮箱去注册，然后失败了。所以说呢，我是直接用我的谷歌账户去登录的。然后如果说大家经过测试，可以在国内用一些咱们国内的邮箱去注册的话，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其他的朋友来使用啊。好，这里呢，我们想要去实现我们对应的这个替换功能呢，首先是我们要有视频和图片，就是我们首先上传视频还是上传我们刚才这个视频。去给它打开视频没问题，对吧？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还要给它上传一张图片，就是我们要把这个里面的人物替换成什么样子。这个地方呢，我可以给大家下载几个图片来尝试一下啊。
然后我这里呢先上传一个机器人的图片，我就来上传这个机器人的图片，没问题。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直接点击生成就可以了。那这个呢，我们同样也是需要等待一会儿来看它最后生成的视频效果啊。你可以看到它这个效果还是很快就有了，对吧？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你可以看到它这个其实就是生成的效果并没有那个，就是因为你上传的是一张图片，对吧？它的这个整体的效果并没有咱们那个阿里通义的那个模型做出来的好。但是由于阿里那个通义模型，它那个模型本身是它内置的，它已经做好了各种各样的动作，所以说它可能会更逼真一些。这里呢，我觉得效果也还是不错的。而且由于咱们是把人替换成了一个图片机器人嘛，咱们可以多换几个素材来试一下这里我依旧是选择我自己这个图片库视频库里的视频然后呢，图片呢，我再去下载几张新的图片比如说这里我们可以下载一个北极熊我们去找一个站立的北极熊的这样一个图片，对吧？比如说这个，把这张图片给它下载下来，然后呢，我们在这里去上传这张对应的图片。好，接下来呢，我们点击生成。你会看到它这个生成的速度相比而言还是较快的因为它的那个模型比较单一，就是一张单独的一张图片。你会看到它已经生成了这个北极熊的视频了，对吧？我觉得这个生成的还很好，对吧？比刚才那个机器人的要好一些。它这个人物的身材并没有变只是整体的这个外形变成了一个北极熊然后除了这个功能以外呢，它还能生成一个就是把那个人物抠出来是什么意思呢？我们使用这个就是这个幕，这个它正好反过来，就是前面是图片，后面是这个视频。我们可以在这个图片库里头依旧是选择我们的这个北极熊，然后呢这个视频库里头呢，我们选择刚才上传这个视频，然后呢这个地方我们再次点击这个生成，我们来看一下效果，你就明白它是什么意思。你会看到它这里已经生成了，对吧？它其实就是把你这个人物的动作搬到了你上传的那个图片里面，大家明白是什么意思吗？就是把图片中的那个北极熊变成了一个会动的一个人，我觉得这个反而效果会更好一些，更有趣，对吧？这个效果很好很有意思。好，这以上的就是这个功能操作。那么我刚才在给大家做实验的时候呢，只用了它这里头的这个 V2 Travel 这个模型。其实呢，它还有 V2 这样的模型，或者其他的一些功能我觉得相对而言，那个固定模型的话，这个创作的自由度会更高大家可以随便的上传自己想要的视频以及对应的人物形象不需要受这个系统的限制。大家呢可以去把这个玩起来，希望大家呢也能自己做出自己的这个爆火视频，对吧？点赞过万到时候如果大家有这样的好的结果呢，希望大家来给大海来报喜让大海一起乐呵乐呵。那么咱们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喜欢大海视频的朋友呢，你可以去关注大海，然后大海接下来呢还会不断的给大家分享各种好用的 AI 工具，并且还全部都是免费的，对吧？那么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拜拜。